上，悠久的老渔港，小渔船在摇晃，在平静的岸旁，宁静的街巷，一条老道下场，我在细细品尝老街的过往。中葡好响亮，关于大海的影响，乘客们在盼望提早归乡。日落的斜阳，天后宫的砖墙，我曾心拿着香，手心捧着希望。少一点点恨，多一点的笑声，少一点竞争，多一点的感恩，认真用少年魂，用浪花感受青春，用心体会那寂静的海浪声。孤山多年家长河，是一整片欢乐的气氛，激起无比之世界更快乐。看着那人们热情永恒，那闪烁黝黑肤色，不管热情的性格。在布大道喜车声，海边的浪花缤纷，在这老街上有许多的游客，仔细看着星空隧道的独特，我是可爱的，让我继续笑着的。